斗六有一名萧姓男子因为误信了诈骗集团台股轻松获利的投资假讯息，约定要交付现金新台币300,000给投资专员，人都到了咖啡店准备要交款时，却仍然不知自己遇到了诈骗集团，所幸受骗之前埋伏警方上前逮人。斗六警方发现诈骗集团手段现在推陈出新，投资型诈欺案件呢已经跃居第一，而且假投资诈欺车手很爱约在咖啡厅超商面交，已经连续查获了3名诈欺车手的案件。咖啡厅人声鼎沸，角落这两个人远景高度关注，因为其中一个是诈欺车手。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车手还想狡辩，但包包里刚收到热腾腾的现金就是证据。斗六一名萧姓男子因误信诈骗集团台股轻松获利的投资假讯息，约定要交付现金300,000给投资专员，人都到咖啡厅交款，还不知道自己遇到诈骗集团。陈姓被害人更惨，误信网络投资股票诈术，一陆续汇款及交付1,000,000元给诈骗集团，对方食髓知味，还要他加码100,000，约在超商交付投资款项。幸亏被害人思索后选择向警方报案。王姓女子也是机灵，被骗800,000后佯装还要投资230,000，警方一样等在超商抓人。近来投资型诈欺招诈件数与单笔受骗金额都跃居第一名。诈骗集团手段推陈出新，而且假投资诈骗车手爱约在咖啡厅超商面交，斗六警方已经连续查获3名诈欺车手案件，提醒民众保持警觉，才能避免受骗上当。记者郭正义云林报道。